明儿见行。哎呦，胖子，天凉，这衣服得穿好了，别冻着了。哎呦，喜儿嘞，你比我媳妇儿啊还能疼我。你少跟我这儿起腻了，赶紧回家吃你媳妇儿的滋儿去吧。哟，瞧瞧这小两口，看这劲头，胖子，翠喜只给你上劲，你就留下吧。对，我留下了，我不走了。哎呦，胖子，你别跟我这儿打哈哈了。胖子啊，明儿来回头啊，准来，准来。我一定来回头。再见了，喜儿。胖子，你可别忘了，明儿你要是不来，你养出的孩子可都没屁眼儿，听见了没有？听见了，喜儿。夏天啊，客人走了，哼，一天不如一天的，这室友简直是混不下去了。全是零钱，胖人也给的？嫌少啊，人家留着那洋钱等着置坟地呢。哼，都交贵啊？不都交贵，那长班的印子钱就一天一块，你给啊？那你吃什么呀？还吃呢，这天天的喝西北风不就都喝饱了？你的男人呀又找过你了？他来了也白搭，哼，就是打死我我也没钱给他呀。哎，我要是室友混得好，你说谁不愿意往家里烧个块八毛三块两块的啊？还要他一趟趟跑来找我，哼。哎，要说我刚出来混事儿的时候啊，你说那室友有多火爆啊，小顺子。哎，就连你这一天下来在我那屋里也少拿不了块八毛了，是不是？是是是是。这如今不成了，人过时了。哎，范姑娘，新搬来那小姑娘呢？你是说小翠儿啊？啊，是啊，在里屋。哦，小翠儿，小翠儿，你今天一个课又没进，黑三儿啊，一会儿没准又来了。你这孩子就这样吧，啊，看黑三儿来了，他不把你给揍死？揍死就揍死。反正是一条命。哟，小翠儿，怎么了啊？哼，小翠儿啊，现在改词儿了，他不怕黑三儿了。这三天，俺也受够了，怕有什么用？嘿，我说你这孩子怎么这么各色呀？啊，放着好好的生意不做，你整天就知道哭。你说哪个姑娘不擦粉儿、不抹胭脂，就冲你这样，能接得上课吗？甭理他。这孩子天生就是个刺儿头，你跟他说上一百句啊，他就是那土地庙里的泥胎，死样一个。范姑娘，早点收拾啊，一会儿该落灯了啊。啊。嗯。嗯。姐，俺想俺爷爷了。想有什么用啊？哎，你别跟人家说你爷爷啊，这要是让黑三那王八蛋知道了，你爷爷也活不成。落灯喽，落灯喽，各屋落灯喽。我得把蜡笔点上去。哎呦，哎呦呵，啊。